这个够一个人吃吗？够，这很大。但我非常饿。怕不饱，可以加其他菜。对呀，有什么菜价？可以加肉或者蔬菜。加肉多少钱？ 6块。我加一份肉。要大碗还是小碗？大碗，我能吃完。没问题，很快就好。可以刷卡吗？对不起，不可以。那怎样付？可以用现金或者手机支付。我没有现金。没关系，用手机扫码。哪个 APP？微信或者支付宝。微信吧。扫这个码就行了。好的，多少钱21块。你好，我第一次来。欢迎，你喜欢吃什么？我喜欢吃海鲜。今天的鱼很新鲜。太好了，怎么做呢？可以清蒸或者红烧。哪个更好吃？你喜欢清淡的还是口味重的？清淡吧，不要太多调味。那就清蒸。好，蒸一条。要米饭吗？要，今天真冷呀。是啊，你要喝口热的吗？有热汤吗？羊肉汤可以吗？辣吗？不辣，很暖和。太好了，我要一碗。好的，要茶吗？有什么茶？绿茶，很热。无，不要，给我杯热水吧，谢谢。一共62块。先付款再用餐吗？是的，请你谅解。没问题，给你钱。